喂，喂，好，今天那个刚好有点时间，就来录一点，就是计算机更不同的键盘。那我昨天录完影片之后，我发现我讲话速度还是太快，那我现在就再讲慢一点点，因为我没有想到说，原来我讲话速度是那么的快。对，那这个就是你们看到的，这个就是我刚刚花一点时间改造成的一个小型计算机。那我只是想说，如果你只是用 MOLIP 做一个工程计算机，好像没有什么了不起的嘛。那我讲说，那看的就是看同学们，比如说什么，看要不要把你们想象中的计算机，然后结合 MATLAB 的一些功能，然后去进行一些更多样化的那个做法。对，那我想说，那这样可能可以拿到比较漂亮一点的分数。那不过我可能这个会讲的没有很顺，因为我没有找人试讲过，也没有讲过，所以可能会有点不太通顺。那就大概像这个东西，先看我这个，我这个一个按键是喷头，这个应该是不用讲。那我昨天录的影片里面也有讲过这个角度单位的东西嘛。那我今天特别讲计算机是我要讲，不知道讲几个，反正就是会讲一些跟一些上指数有关系的。其实如果有同学在看这影片，他眼睛够利的话，可能会发现说我这些按钮有点奇特，因为我这个很明显其实是乘跟除嘛。那你们可能会觉得很奇怪，说，为什么可以打乘跟除？如果是大四或是大二以上的同学，可能知道；大一可能不见得知道。不过，我觉得就算知道，可能也没有去想到过，说我可以直接再把一些希腊字母啊什么的直接填进来。那其实这个东西呢，它是一个比较特殊的文字格式。那怎么讲，在我们的键盘上是没有办法就是输入出来的。那你如果要输入要怎么输？那就是可能要开一些特别的工具去做。那像我常用，因为我有在用 PTT 啊，然后我用的是 PC 面 Combo。那在安装的时候，它就会帮你安装这个符号输入的特殊软体，就是有这些希腊字母、数学符号，或是一些奇奇怪怪的东西，就是这些东西它可以帮你打出来。甚至像什么根号嘛，根号你也会觉得这个很困难。其实根号你也可以直接这样把它贴出来。那我在教你们怎么推，其实也不用到说用教，其实很简单啊。那今天我就随便先拉一个按键出来。那我先拉按键啊，其实拉这个按键没有什么了不起的，主要是因为同学你们都知道嘛，我不知道我昨天录的影片里面有没有讲，就是说这个 GUI 界面的文字格式啊，它只能够接受 text 的格式，它不接受打 text， 就是说，我今天我在这里打反杠打拍哈，它并不会因此说，变成希腊字母拍，甚至我打个 sin， 甚至我打个 sin， 然后逆四方、平方，它也不会到上标下标。那基本上就是没有办法做。那你如果硬要在GUI 上面的 UI 物件上显示文字，硬要打满 text 其实是可以，但是我不会啦啊。网络上之前好像有一些教法，好像有办法教人会，但是我那时候想学，可是太难了，我没有学起来，那所以我就没有学。但是你其实你不是要打什么上下标什么的话，其实像这些什么希腊字母啊、加减乘除的东西，你是可以直接用一些特殊工具帮你完成。比如说像我今天我要打希腊字母，我想要打小写阿尔法，那我就直接再按一下，然后再打个贝塔、伽马、德尔塔、和西戎，甚至是伊塔。那我再按一下 Enter， 仔细看这个按键，把这个改成红色那边，就仔细看这个按键，其实它已经是直接输入希腊字母进去了，但是我要跟你们说是，我很建议你们，如果
是在绘图的时候啊，教一些希腊字母或是上下标，我还是建议你们乖乖的用那个反杠之类去打，不要这样子打。我是没有试过，但是我建议不要，我觉得应该会有不良的后果。那这个东西就是仅限于说，我要设定这个界面上面的特殊用途的时候，再拿来这样用会好一点点。那像我这个拍也是，我这个按键的拍我也是在这边打拍。那这个东西，这个是小 S。那像我这个乘跟除，我都是从这里按出来的，都是从这里按出。那甚至你要按根号也行啊，比如说我现在做根号，那其实你就做出来根号出来，就是按键啊，就可以这样子轻松的键出来。那这个是我第一个要讲。那我第二个要讲的是，因为我说了，我想要做一点是 MATLAB 才做得到的事情，就是一般工程师，应该说也不是一般工程计算机不行，应该说是说你可以拿一些 MATLAB 的东西去配合。像这个我就先拿掉，这些用不到我就先把它 delete 掉。那仔细看我这里，我这里。因为老师最近可能上课有开始教符号运算、信使之类的，那其实我还没有到说用到信使，只是给一个简单的用途。那比如说我今天我要打123乘 sin s， 不好意思，乘 sin s 哦。那因为就是变成说我今天我想要任意给 s 值去做东西，或是说。也不是这样讲，比如说我今天有个值叫做 s 等于派乘以5乘以什么，就很丑。那而且这个东西又要重复一直被使用，比如说像这样，或是甚至是一些多项式，不好意思，多项式没有。那我这里我先用手拼，因为我当初没有键。比如说我要算这么长的东西啊，这个东西 s 可能是一个很丑的值，然后我想说，那我就可以用代数的方式把那个东西。定成一个 s 来慢慢打，那什么意思？那像我这里做这个，就先看我玩，那指令怎么写，我等一下再教。那就先看我玩。像我这个，那有点意思。比如说我今天 s 我要是3好了，那给它3，然后再按个等号，它就会去算。这样等号它就会去算，就把那个东西带进去。那我今天。你可能会觉得说那么复杂，你可能看不出来我到底写的东西是对还是错嘛？那我今天我在做的东西，比如说4乘 s 就好，这样比较好看那个。我今天给定 a 的值，我先给个7好了。那这样4乘7应该是要等于28嘛？那我今天再按等号，它就去做，它就算出是28。对，这就是有点就是我给它 s， 然后 s 的值可以由我自己来给，然后让它自己去记住。这是一个比较。简易的概念，当然你们如果真的要做到我这个东西的时候，你们可以做得更复杂，因为我一时间我没那么多时间做太过聪明的东西。那像我就要讲我程式码是怎么做的。好，那就直接看程式码。不好意思，看程式码其实我这不用手就这按钮啊，这个东西。不好意思，我要找一下它。这里，像我这个，其实我这个按钮 S 的 tag 就是这个大 TS， 那我现在其实写这个一样，这边很简单，都是字串组合的东西啦。只是说要注意的是，你不要像991一样，比如说我要做28乘 S， 你不要给它写28S， 它去 eval 它的时候，它会不知道它是什么东西。你要写28乘 S 这样子，它才有办法算。对。那往下就是，那你可能会觉得再往下另一个，这个是说，这个我大概是什么？这应该是你们有看昨天影片应该就懂啊，没看的本来就会应该也会懂。你们比较好奇的应该是这个，说为什么我这个点一下它会跳出的对话框去给我东西，应该会觉得有点 confuse 很神奇对。那他今天是这样，这个东西它也是一个跟那个什么NS 军 bus 啊什么的有关的东西。这个
有点像你们之前很常用的 input。那其实我要说 input 应该是要在这种情况下用，而不是像你们之前写出来的。那我这个是怎么做？就是这个地方，这里有个特殊指令叫 input 啊，后面是 DLG， 就跟之前那个疑问句一样嘛，就是 quest DLG。那这边是 input 的 DLG 是一个询问的按钮。那这个东西前面我就展示一下。第一个给我直就是疑问嘛，那后面第二个这个就是 title， 就跟前面教过的那两个对话式同样是一样的，那就大概是我就这样带过去，那它就会回传出。只是我要说的是，它这里很特殊哦，这个比如说我这 input DLG， 它回传的是一个多指阵列，也就是说。我这样子你们就会有感觉了。我先把它放完，它回传的是一个多指阵列，比如说我今天给456好，你仔细看它这用单向加的，它是一个多指阵列的直串。那我这里可能我再给它 ABC， 你仔细看，就是说它这个东西，它不只是一个字串，因为如果它不只是个字串，它并且还是一个多指阵列。那你怎么知道说它是多指阵？你就看嘛，你们就看这两个有单引号夹着啊。如果是单纯字串，它并不会有特别有单引号去夹着它的，所以它其实是一个多指阵列。那它里面，因为它只有一个数据，它又是一个字串格式，所以你可以直接这样把它塞回来，那它就会自己这样去显示。对，这是给定 S 值，可是你可能会觉得说，我给定 S 值要干嘛？我这样讲不好，应该是你们要有疑问说，我去给定这个 x 值，那跟这个等号是有什么关系？它为什么会把它带下去计算？那就是这里就是要看我这个等号这边是怎么写。啊，我发现我不小心讲话速度太快了，真的抱歉。我一不小心就会讲太快，那我现在还是尽量讲慢一点。还好上面好烦哦。这里 T star， 其实这里也是非常简单，只是在原本的程式码的结构里多了这一行 S 等于是 tree to double， 然后一样就是去 get 这个的资料，然后并把它做资料结构转换。那往下之后一样是 eval， 那其实你会觉得很奇怪，为什么这样就可以用？因为，也不是说应该说，我这里我就要先小个解释一个东西。因为老师最近刚好有教符号运算嘛，那我就讲个符号结构。假如说我今天有个东西是这样子好了，那这个我现在性质 S 就定义 S 是符号，那 Y 等于1乘 S 加5，这个就是。这个东西它到时候会出来的东西是 S 加5，那对大家来讲，这 S 加5是一个那个符号的结构。那往下，如果我再定义 S 等于1好了，我要说是因为这个 Y 等于1乘 S 加5是在这个 S 等于1的程式码的前面，那我这样去执行。就我这样子去执行，它 S 是信嘛，那 Y 也是信，对他来讲 Y 就是一个 S 加5，它已经在前面就是已经被存起来了。那么我就算在这里后面我定义 S 等于1，跟前面这个 Y 是没有关系的。你们仔细看，我在这里我又打一个 Y， 它出来一样会显示 S 加5。就是其实这是很这你可能会觉得说很怪，其实这个一点都不奇怪，因为是前面的程式码先执行，然后后面的程式码再执行的东西跟前面无关，除非你有去直接对 Y 进行干涉。那你没有，那你在打到第一行程式码的时候，它的 Y 等于1乘 S 加5就在这里已经被存起来，它就在这里已经被存起来，它这存起来就是个符号结构。可是呢，那你可能会觉得那这样有什么用？其实很有用，因为这里你在这里，你如果又给它打个 EVLY， 那我之前讲过，不管是符号还是字串，它都可以把这个
东西把它转换成运算式，然后并计算出它的值显现出来，那就会这样。仔细看到我现在 s 是等于1吧，那我的 y 是等于 s 加5，那理论上我这个计算结果应该是要是6。那我现在去 eval y， 它算出来就会是6。那仔细看说你去eval y 它算出来是6，可是我原本 y 的结构它还是这样子，它还是这样子的东西，它没有变。对，所以就是我不知道怎么讲这个感觉，可能你们如果不懂的话，可能要重复倒转几次，然后回来看。就是 eval 就是可以把一个这个符号啊字串转成运算式进行使用。那在这个地方也是，这个东西它虽然是被 map 取的时候它是一个字串，可是他去 eval 它的时候，对他来讲，那他会自己知道说前面这是196，然后后面这个小 s， 他会去判断说我这个 s 是不是一个像我这有存起来说是个什么值，它是个什么值，那他那时候就会把它带进来用。它这个运作方式跟前面这个符号是有点不太一样，也不能说不太一样，反正就是他会去侦测说我这个 s 它是符号还是。就是它就原本就是一个符号吗？还是一个文字？还是本身？反正它就是会把那个东西带进去，然后去做运算，就会得到东西。对，这个是我要讲，只是说你写这个的时候要小心。就是说，像我这里哈，这一种会错误的，抱歉，让我找一下。乖，算我不管它了。像我这里，我给定 s 值是0，我就不要给它。那你没有给它 s 值，你这里又有 s 的话，你这样执行它会错误，因为它会说 undefined 小 s 是什么。那你要避免这个问题的话，你就必须，前面这里，抱歉这里 t star。哦，在这里，你要避免那个情况的话，你就必须要写个判定式去把它进行退回。那今天因为像我这小 s 是一个空字串，那去做资料结构转换之后，它会长不出东西，就是 NaN。那你拿个 NaN 东西去计算，就是 NaN 就没有意义，因为我这边我把那个档的程序码给拿掉。那比如说我今天。那我给他东西啊，我给他123A， 这个也把它打个1000S。我这里如果再把它按个等号，乖的。对，它这里会出现错误。它怎么都要出现这CL给我看？算了，我不管它。哦，抱歉，我知道为什么会有错误了。因为我这个 GUI 档名有变过，本来我 GUI 档名 CL， 它现在是 Smart Computer， 所以它去回传值的时候会出问题，它会不知道传给谁。算了，也不是这里。算了，反正会有这个错误，就是档名不同的关系，就先不要理它。那就这个东西，那它现在会是 NaN 或是计算不出东西。那你在这里啊，你就到这里去写判定式去抓说，我这个东西合理不合理？那 Streetfind 就是去找说我这两个字串有没有相同的东西，就是去寻找我这个其实就是去寻找说我的萤幕有没有小 s。那我在小 s 的情况下，我这个 s 去把它做完资料转换之后，如果会出现 NaN， 就比如说这个是不是一个有效的值？那它既然不是一个有效的值的话，那你就必须把程式退回，那就是像我这样的动作写个 return 把它退回。那要不然就是说，它可以过就 OK， 就让它这样往下做。对，我讲的是有点凌乱啊，真的不好意思，因为大家都很忙，我也找不到有谁可以让我试讲。对，那大概
基本上的运作就是这个样子的。对，没错。只是呢，我要说的是，你可能会觉得说我特地教这个东西，就只是为了要这样子让它带嘛。其实我特地要讲这个告诉你们，就是那个你们可以去做积分，就是说你可以做个按钮，可以做个按钮，比如说可能我给它做个按钮是像这样的东西去写，然后可以给它等号，然后让它去积分。当然在这里因为你没有办法积啊，因为我这里并没有，就是我觉得这按等于它没有办法去积啊，因为我没有给定好它的东西。那我要说的是，就是说，你就可以去运用你更强大的工具，就是叫从这里给定它一个函数，然后叫 MATLAB 去做微分、做积分，甚至微分完之后可以带上下题，直接去算出那个定积分的值。那这样子，你的工程计算机可以用的功能就会更多样化。对，大概是讲这样子。我不小心讲了20分钟。我讲的是有点杂乱了，所以你们可能就不好意思，你们可能就要重新再一直看，可能才会看懂我在讲什么。好，那今天就先这样子了。好，谢谢。